你最近是不是总咳嗽？特别是在甲流以后，白天还好一点，一到晚上就加重，吃了止咳药也不见好。小心啦，这可能不是普通的感冒，也不是普通的咳嗽，很大可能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。那什么是咳嗽变异性哮喘呢？也有人叫它不喘的哮喘，特点如下：主要是干咳，没有什么痰，或者是有非常少量的一点点白痰，感觉像嗓子有根羽毛在挠痒痒，痒得你止不住的想咳嗽，晚上一躺下就咳个不停，甚至半夜也被咳嗽警醒，早上起来又是一顿猛咳，闻到油烟、冷空气、香水，或者是大笑、运动，咳嗽立马就加重了。它的核心问题在于气道的过敏和慢性炎症。表面看是咳嗽，没有典型的哮喘那种胸闷气短呼吸困难等等，但是病人的气道比普通人敏感得多，一受刺激就疯狂的咳嗽，所以必须得按照哮喘来规范治疗，否则久拖不治，可能发展成典型的支气管哮喘。千万别觉得不就是咳嗽吗就不当回事儿，长期的气道炎症会让气道结构发生改变，以后可能出现真正的气喘、呼吸困难等等，甚至可能变成慢阻肺，最终出现呼衰、心衰，那最终的结局可能会危及生命。如果你怀疑自己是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别自己瞎猜啊，赶紧去医院做个肺功能检查，特别是支气管激发实验来进行确诊。记住，早发现、早规范治疗，咳嗽变异性哮喘完全可以控制，让您像个正常人一样正常呼吸。